嗨，皆さんこんにちは，社长带你看日本。大家好，我是社长刘洋。去年的差不多这个时候啊，社长做了一期对比上海和大阪的视频，效果非常好。之后呢，很多来自上海的客户都说，当初就是看了我的这期视频才动了移民来日本的念头。然后呢，还有很多的朋友留言说啊，想让社长再做一期城市对比的视频。酝酿了一年，今天社长就给大家带来中日城市对比的第二弹。这一次呢，要对比的对象就是中日两国的首都北京和东京。其实啊，这两座京城呢有着许多相似之处，例如呢，都是各自国家政治和文化的中心，都曾是各自国家最后一个封建王朝的都城，都曾经举办过奥运会。北京呢有故宫，东京呢有皇居，北京有环球影城，东京有迪士尼，等等等等。有着如此多共通点的两座城市，社长也认为呢，确实有必要再做一个深度的对比。那么还是按照惯例啊，分别从城市的规模、居民收入、衣食住行、教育医疗这几个方面带大家来分析一下，在这两座城市生活都有哪些不同之处。好了，废话不多说，我们开始今天的节目。首先啊，我们还是先来对比一下北京和东京的城市规模。从全球范围来看啊，东京和北京呢都是世界排名前列的超级大都市，虽然都处在第一集团，但是根据云和都市研究院在2019年发布的报告，东京的人口规模是北京的1.7倍，而城市的经济规模呢更是北京的3.3倍。就繁华程度而言啊，两者之间还是有着一定的差距。顺带一提啊，放眼全世界所有的特大都市，东京的干净和整洁绝对是独一档的。讲完城市规模，我们再来讲讲居民收入。根据国家统计局的数据，2022年北京的人均年收入达到了77,415人民币，在全中国排第二，仅次于上海。而东京是多少呢？根据2022年日本厚生劳动省公开的统计啊，东京的人均年收入为585万日元，位列日本第一，折算成人民币大概是30万元啊，差不多是北京的4倍。当然了，肯定还会有很多人说，社长你这么单纯的比收入是不公平的，还需要考虑到消费水平。特别是经常听到一种说法，东京呢以物价高昂而闻名世界，从北京搬去东京的话，生活质量肯定会大打折扣。那么事实真的是这样吗？还是那句话，消费呢无非就是衣食住行四个方面啊。社长今天继续给大家一个一个掰开了揉碎了好好聊一聊。先来说一说衣服啊，如果大家不追求名牌的话呢，北京肯定要便宜一些，毕竟有9.9块的拼多多，还有淘宝这些。但如果想要去王府井买一些名牌货的话，那反而要比东京更贵了，因为这些品牌的服装呢，一般进价都是按照美元计算，原价差不多的情况下，由于日本的进口关税非常低，那所以呢，卖价往往能低个2-3成。同理呢，还有一些电子产品，比如有的时候苹果发布新手机的时候，日本的价格算下来竟然比美国本土还便宜。顺带一提啊，东京是世界五大时尚之都之一，与巴黎、伦敦、纽约、米兰齐名。从高档名牌店林立的银座和表参道，到顶级设计师店聚集的代官山，再到日本时尚文化发源地的元素，东京几乎可以满足所有客户群体的需求，是不折不扣的购物圣地。说完穿的，我们再来说一说吃的。正好前两天社长的甘蓝牛肉面在东京有一家新店开业，社长去剪完彩之后啊，就顺便到附近拍了一些素材，我们一起来看一看。这里属于东京的千代田区，与中央区、港区并称为东京的都心三区，甚至可以说是整个日本的中心呢都不过分啊。那边啊就是日本天皇的住所皇居，另外还有内阁府啊、国会议事堂啊都在那边。如果要类比的话呢，就相当于北京的东城区，属于是皇城根的那种感觉。昨天我们是在这儿吃的饭吗？楼兰，这是一家吃日式定食的餐厅。日语里的定食啊，就是套餐的意思。我们可以看到左边的这些炸猪排加蔬菜的定食，差不多是1400到1500日元，人民币大概是70-80块钱吧。右边的这些是炸虾加炸猪排再加蔬菜的定食，稍微贵一点啊，1700-800日元，差不多是80-90人民币。之前我们帮大家对比了一下大阪和上海。这一次我们帮大家对比一下东京和北京。我们现在来到了饭田桥站底下的饮食街，看一看这边的上班族每天中午吃的饭大概是多少钱啊。这家呢是吃拉面的，价格呢也都是1000日元左右，跟我们甘蓝牛肉面差不多。不过呢他们用的是猪肉，我们是牛肉啊，人民币不到50块钱吧。
这个是松屋跟吉野家一样吃日式快餐的啊。图片上这么一套烤牛五花套餐呢，带米饭、蔬菜、小菜、味增汤的。小份呢是740日元，中份是990日元，大份是1240日元，差不多就是人民币40到60块。这个是美国的汉堡品牌 Wendy's， 我们可以看到啊，这么一个汉堡加薯条再加可乐的套餐呢，也就是500到600日元，差不多人民币不到30块。这是一家吃海鲜的，右边是寿司的午餐套餐啊，价格在980日元到1680日元，差不多大概是人民币50到80块。这是一家吃乌冬面的，差不多都是800到900日元，折合人民币不到50块钱。这个是印度料理，各种咖喱和馕的套餐，差不多1000到1300日元，也就是人民币50-60块钱。这个地方的普通上班族应该收入还蛮不错的，所以50块钱对他们来讲，就有点相当于在中国吃一顿大概10-20块钱的午餐的感觉吧。其实跟川的类似啊，如果不讲究品质的话，在北京的街头小馆吃几个包子啊，吃碗炸酱面啊，还是很便宜的啊。但如果说像在望京和国贸这种商务区工作的白领，中午在外边随便吃个商务套餐也是50-60人民币起步啊，算下来啊，并不比东京便宜。说到料理种类的多样性，北京呢虽然被调侃是美食沙漠，但是社长觉得也不至于，毕竟全中国各地的美食都会在北京汇聚。至于东京啊，那更是美食家们的天堂，这里拥有着全世界最多的米其林餐厅，多达229家，比第二名的巴黎还多了一倍，而北京呢只有34家。刚才带大家看了一下上班族中午吃饭大概要花多少钱，正好边上有一个超市，我们进去看一看，买一些蔬菜水果呀，大概是什么样的价位？ Tomato 480日元，一个大概是5-6块钱，这都是日本国产的，所以可能会贵一些。我看他这家店主打日本国产，西兰花一颗15块钱，这个是土豆，一袋是400日元，20块钱人民币左右。这个是卷心菜，半颗130日元，也就是6块多钱人民币。德岛县的胡萝卜，一袋3根，250日元，12-13块钱人民币吧。群马县的黄瓜，一袋4-5根，200日元，10块钱人民币左右。长野县产的金针菇，一袋是170日元，也就是8-9块钱人民币。我们再来看一看水果的价格，台湾凤梨一个是700日元，就是30多块钱人民币，还行价格。草莓，这一盒静冈县的草莓，一盒税前大概是698人民币，就是30多块钱。草莓呢还是比较贵的。这个是福冈县的奇异果，这么一盒要500多日元，人民币25块，感觉还行。这个是爱媛县的橘子，一袋税后是650日元，人民币30多块钱。群马县的西瓜，一个税后1700日元，差不多人民币就是80多块钱。青森县的大苹果，一个268日元，差不多13-14块钱啊，这个不便宜。这是菲律宾进口的大香蕉，一袋300多日元，也就是10多块钱人民币。进口的水果啊，就是便宜。东京超市里最贵的要数蔬菜和水果了，那当然也要看和谁比啊。大概价格呢，可能是北京的2到3倍。根据社长5年前在北京的生活记忆啊，那么虽然东京的蔬菜和水果贵是贵，但不得不说品相是非常好，而且洗的都干干净净。再来看看生鲜肉类的价格，这一盒是切好的牛里脊啊，吃涮锅的，然后用的是国产牛，这一盒的价格是2000日元，也就是100人民币。这个是黑毛和牛，佐贺牛的牛排，100克是1167日元，然后这一盒是121克，1400日元，差不多70人民币左右。黑毛和牛果然比较贵啊，一分价钱一分货。这个是美国产的牛舌，也是吃涮锅的，一盒大概是960日元，不到50块钱。澳洲和美国进口的牛肉还是便宜多了。这个是鲑鱼，也就是用来做刺身和寿司的，当然可以烤着吃，这一盒呢也是600多日元，差不多就是30块钱人民币。这个是智利产的三文鱼，上面写的是最适合用盐或者是黄油烤着吃，这么一盒是1300日元，也就是60多人民币。这个是广岛产的牡蛎，广岛的牡蛎很有名啊，这一盒大概有7-8个，700多日元，不到40人民币。北海道的章鱼腿，一盒不到1000日元，差不多50人民币。日本的超市里一般还卖便当，如果你不想去店里吃的话，买这种便当也是不错的选择。各种荤素搭配的便当，差不多也就是300-400日元，人民币不到20块钱。相比蔬菜和水果，东京超市里的生鲜肉类就便宜很多了。而且值得一提的是啊，中国的超市里进口食品呢都会比国产的贵上不少，而日本恰好是相反，
最贵的都是日本国产的肉类，像是 A5 级别的和牛啊，更是贵到天价，反而是进口的美国或者是澳洲的牛肉呢，才是最便宜的，价格差不多只有国产的一半。我们再来看一看牛奶，明治牛奶330日元，15块钱900毫升，10个鸡蛋400日元是40日元一个，对吧？也就是相当于2块钱一个鸡蛋，这比中国稍微贵一点，但这是最好的鸡蛋。这边你看边上就有便宜的。总体来说，跟上一期上海和大阪的对比类似，东京的水果蔬菜的价格可能是北京的2到3倍，生鲜肉类的价格呢差不多打了个平手，甚至呢还略微小占优势。而牛奶的价格优势则是相当明显。另外，社长要特别提到一点啊，对于有孩子的家庭来说，日本在食品安全方面还是很令人放心的，不用担心什么苏丹红啊、瘦肉精啊、三聚氰胺之类的。我们再来讲一讲出行，先来说一下公共交通这一块。北京和东京的公共交通都非常发达，东京甚至是发达到要用错综复杂来形容。很多来过东京的朋友啊，可能都看过这样一张图，乍一看啊，是不是觉得其实还好，好像也没有想象中那么复杂？别着急，请注意看右下角，没错，这只是东京的地下铁线路图，如果再加上 JR 电车和各种私铁的话，所有线路情况其实可能是这样的。是不是感觉密密麻麻，跟蜘蛛网似的？据统计，在东京运营的轨道公司包括 JR 东日本、东京地下铁、都营地下铁、东急电铁、东武铁道等等在内，一共有18家之多，总计线路高达85条。相比之下，目前北京的城市轨道交通系统包括地铁和有轨电车在内，一共只有27条线路，数量呢只有东京的1/3。那么可能有朋友要问了，都说在东京坐地铁坐电车很贵，是不是真的啊？这里社长要承认啊，确实比北京要贵一些。北京的地铁起步价3块钱6公里，之后呢是每10公里加1块钱，基本上市内交通10块钱就搞定了。我们现在再看一下东京的地下铁的价格跟北京比是什么样的感觉。最便宜的2-3站这种感觉大概是140日元，就是6-7块钱7-8块钱人民币，对吧？然后如果远一点的话，最远可以达到1000多日元。值得一提的是啊，中国的公共交通呢之所以便宜，这是因为政府每年都有大量的公共财政资金用于交通补贴，而这些钱呢其实也都是羊毛出在羊身上。反观日本啊，所有的公交公司、地铁公司、电车公司呢都是要自负盈亏的，票价呢也完全由市场来决定。当然了，如果说大家想追求一个更好的生活，想要拥有一辆私家车，那可能差距就太大了。北京可以说是全中国用车最难的城市，也可能是全世界啊。从限行到限购，各种政策都让想在北京开车的人望而却步。我们先来说限行。北京是全中国最早实行汽车限行的城市，早在2008年北京奥运期间呢就开始实施了根据尾号限行，每周都有一天上不了路。那有的人就说了，那我不上北京的牌照呗，我上外地的牌照还不行吗？这你就天真了，外地车进京还得办通行证，每年只能办12次，每次最长只有7天，你说麻不麻烦？然后我们再来说一说限购。北京是全中国私家车限购最为严格的城市，没有之一。北京实施的是摇号制度，当然前提是你得有北京户口或者是缴满5年的社保啊，这就先卡掉一大批人。就算你有资格摇号了，那么摇中的概率堪比中彩票。我现在是1/3.5，就是说你现在在北京市摇到一辆小汽车的这个概率，比在河南省考上清华北大的概率还要低。相比之下，在东京买车则是没有任何限制的，只要你有停车的地儿啊，甭管是租的还是买的，想要买多少辆车呢，就买多少辆。顺带一提啊，日本的车牌号是可以自由选择的，只需要多花4000日元，也就是200多人民币，就可以任意选择心仪的号码。所以你来日本的时候呢，看到很多的8888866666，这些车牌大概率都是中国人的。说完车牌，我们再来说一说车。社长不得不感叹啊，日本本土买车真的是很便宜。尤其是当你看惯了中国汽车市场的价格之后啊，经常有一种半价促销的感觉。比如说中国人最喜欢的丰田的这个阿尔法顶配行政九郎版，新车的价格是700万日元左右，折合人民币呢也就是35万元啊。这车放在中国定价直接就是80万人民币起步了吧。当然了，这还不只是定价这么简单，想提车的话至少还得再加价20万。
我们再来看看许多人年轻时的梦想，东瀛战神日产的 GTR。在日本本土，新车的价格呢，也就是1300万上下，差不多折合人民币是60多万啊，还不到中国卖价的零头。这么一看啊，突然感觉好像梦想也没有那么遥远了。当然，在大多日本人看来，车子就是个代步工具，所以日本街上呢，看到最多的还是各种各样的经济实用小车。而且日本的二手车市场啊，也非常的繁荣。一般来说，一个普通上班族一两个月的工资就可以买一辆还不错的二手代步车。衣食行都说完了，我们再来讲一讲消费的重头住啊。这里是呢要介绍一个网站叫 Numbeo 啊，这是目前世界上最权威的城市生活成本分析网站，收集了来自全球超过72万名网友所提供的租房和买房的信息。我们输入北京和东京后啊，就可以看到两个城市的对比。我们先来看一下租房这一块，总的来说差别不大。以一套市中心的三室一厅的房子为例，北京的租金呢大约是19000人民币。东京啊，大约是17000人民币，东京差不多能便宜个10%，租金是差不多。那么居住体验上有哪些区别呢？首先，在日本对于租客来说，你住在哪里，你的户籍就在哪里，享受当地包括医疗、教育、养老在内的所有城市福利啊，完全是租售同权。其次，日本有专门的法律《借地借家法》来保障租客的权益。法律明确规定，在租房期间，房东不可擅自驱赶租客，也不可以随意进入租客的房间。那租房合同到期后，对于续租或者是退租，租客有优先选择权。对于房东的涨价的要求，租客呢也有权利拒绝。所以在日本完全是可以租房过一辈子的，不用担心什么房东要卖房不出租了，租了一年突然被提出要涨价了呀这种情况啊，更不用说类似二房东蛋壳包租的跑路，租客直接露宿街头这种荒诞至极的事情。灰衣男被公安强制带走，现场出现几名相互拉扯，甚至还有人下跪磕头向公安苦苦哀求。上海浦东这个社区被当局强制征用作为隔离区域，通告一下当天就要所有人搬离，居民根本措手不及。聊完租房，我们再来看一看买房。如果说租房方面北京还勉强能和东京一战的话，买房方面那直接是被东京碾压了。就跟上期拍的上海一样，先抛开房价不谈，你要在北京买房，首先你得有购买权。北京的限购政策有多么严格，相信大家都有所耳闻。市长甚至还听过有人为了买房而假离婚这样离谱的事情。妻子为买房提出假离婚，丈夫借此机会真离婚，妻子得知自己上当后又将作何举动？相比之下，在东京或者说整个日本买房呢，则没有任何的限制，甚至说你不住在日本，没有日本的签证也没有关系，只要有钱，那把整条街买了都可以啊。至于永久产权，那是属于正常国家的基本操作。说完限购，我们再来对比一下两边的房价，还是来看 Numbeo 给出的数据。北京市中心的平均房价为每平米12万人民币，东京呢则是每平米6万人民币啊。北京非市中心的平均房价为每平米67000人民币，东京呢则是每平米35000人民币。整体来看，北京要比东京贵上一倍之多。注意，这还没完，东京的这个房价呢是实打实的使用面积，不含任何的公摊面积，除此之外阳台呢也都是赠送的。另外，这房价还包含了精装修的费用，配套的厨房卫浴设备也都一应俱全，直接就能拎包入住。而且值得一提的是啊，北京住房贷款的年利息呢差不多是5%，按照30年的期限来算的话，相当于贷款100万，最后要还款193万。实际上这5年中，张女士只还了18万多的本金，另外60多万还只是还的银行的利息，这就是相当于她仍然欠银行200多万。而日本的住房贷款利息常年维持在1%以内，市场甚至见过最低的贷款35年年化利率只有0.4%，算下来借款100万，最后只需要还107万啊！你看看资本主义的羊毛啊，不好，简直太亏了。华人都是非常重视教育的，很多人移民呢也都是为了孩子的教育，所以两边的教育呢一定要对比一下。根据经合组织的研究报告啊，中日两国的中小学教育水平，特别是在数理化方面，在全球呢都是属于名列前茅。而北京和东京呢又分别作为两国的首都，可以说也都是集中两国最好的教育资源。因此在教育质量上来说，两边是没有太大区别的。但是啊，
重点来了，重点来了啊！两边的教育质量确实都很高，但是为了获得这个高质量的教育机会，其难度和成本，北京是要远远高于东京的。就拿公立小学来举例，北京公立小学之间的差距是非常大的。像海淀区和西城区的公立小学，大家都挤破了头想把自家的娃送进去，而学区房呢，就是唯一的门槛。北京的学区房有多么疯狂？还记得六七年前市长的公司在北京还有分公司的时候啊，就听到同事说起过宇宙中心五道口的学区房，八几年的老房子，15平米，没有上下水，没有燃气，总价接近200万。市长当时听到就震惊了，直到后来又看到了这张图，金融街的某学区房啊，不到40平米，售价超过1000万，每平米超过26万。不得不说，北京的家长们真的是太卷了。而东京呢，就像社长前面说的，日本是租售同权的，租房呢就可以上当地的公立小学，而且日本的公立教育资源分配的比较均衡，日本政府呢也不会人为的划什么重点非重点学校啊，公立学校的老师都是公务员身份，完善的师资流动制度啊，使得每隔几年呢，从老师到校长都会轮换到不同的学校，保证了高质量的教学水平，能让所有的学校受益。尽管日本的小学阶段有98.2%的学生呢都念的是公立小学，但有少部分像社长这样的家长选择让孩子念私立小学。不过呢，就算是东京的私立小学，每年的学费也就是不到200万日元，折合人民币10万块以内，这放到北京来看也算是便宜的。讲了这么多关于教育这个话题，其实社长更想说的是，一个孩子的成绩好坏，能不能考上名牌大学，这些呢其实都是次要的，更重要的是孩子的身心是否能够健康的成长，学校有没有培养孩子一个健全的人格以及独立思考的能力。可惜不幸的是啊，如今的中国强调的是洗脑要从娃娃抓起，政治洗脑教材已经全面入侵到中小学，而且已经不单单是政治教育，还带有明显的个人崇拜色彩。孩子们被强迫学习习思想、习语录，被强制灌输爱党、爱国、爱社会主义。也能帮助他们了解一下中国国情吧，因为现在目前来说，中国现在的这个主要的领导人，然后他的思想是什么，就代表了中国要走的道路，然后他的未来的一个社会的这个趋势。这种被政治凌驾的教育对孩子的影响和危害是巨大的，在这种长期的洗脑教育下成长起来的孩子呢，肯定是缺乏独立思维的，甚至是缺乏人性的，是和普世价值背道而驰的。因此社长认为啊，每一个负责任的家长都应该让自己的孩子远离这种教育。在中国，住房教育和医疗并称为三座大山。既然对比完了住房和教育，那么医疗的对比也不能少啊。关于两边的医疗水平，市长就不做过多的对比了。感兴趣的朋友呢，可以看市长之前拍过的视频。今天主要来讲一讲看病难和看病贵的问题。北京有着全中国最多的三甲医院，但问题是北京的医院啊，不仅仅是看本地区的病人，而是接受全国各地的病患啊。任何旅游景点都还有淡旺季，对吧？唯独北京的各大医院每天都人满为患。回想起社长曾经在北京挂专家号的经历，简直就是一部血泪史，又是打电话，又是 APP 抢号，一顿操作下来还是挂不到，最后只能含泪买了黄牛票。挂号呢还只是第一步，去到医院你还得排长长的队啊候诊，长长的队啊付费，长长的队啊取药，一天看病下来早已经是精疲力尽。那么在东京看病是什么体验呢？社长总结下来就是两个字，舒服。得益于日本的分级诊疗制度，日本的老百姓在家门口呢就能找到很好的医生啊，所以像是头疼感冒这样的小病，在附近的诊所即可以解决，不会一股脑都往大医院跑，诊所解决不了的呢，再由主治大夫推荐去大的综合医院进行治疗，而诊所呢也会与医院啊取得联系，病人按照预约的时间复诊即可，不用排长长的队。说完了看病难，再来讲一讲看病贵的问题。在中国有这么一句说法，中产和破产之间，小康和贫穷之间，只差了一场大病啊。曾经有一部电影《我不是药神》赚足了中国人的眼泪，而在眼泪背后隐藏着的是癌症病人看不起病、买不起药的残酷现实。命都没了，我们害怕报警？你们凭什么卖这么贵？4万块钱一瓶的中药药吃，房子吃没了，家人被我吃光。
谁家能不生个病呢？你就能保证你这一辈子不生病吗？啊？在中国，每年都有很多家庭因癌致贫，甚至倾家荡产。国内某家知名的肿瘤医院呢，曾经做过一期调查，结果显示，患癌病人啊，会在癌症治疗期间啊，花去自己毕生积蓄的70%，而这个数字呢，只是一个平均值。平均值也就意味着，除了那些在金字塔顶端的富人，普通人要花费的已经不仅仅是毕生的积蓄了，甚至要搭上几辈人的积蓄也远远不够。造成这种现象的原因，归根结底还是中国医保制度的不健全。更悲哀的是啊，过去3年，中国又是全民核酸，对吧？又是建方舱，动态清零政策让中国本不富有的医保金雪上加霜。就在中国政府自吹自擂清零防疫政策获得决定性胜利，创造了人类文明史上的奇迹的时候，全国各地数十万老人走上街头，从白纸革命到白发革命，彻底引爆了底层的反抗老潮。大批示威者聚集在武汉中山公园高喊口号，仔细看，他们不是年轻气盛小伙子，反而是退休老人家抗议官方医保改革。与之形成鲜明对比的是，日本早在上世纪60年代就实现了全民医保，普通成年人报销70%，小孩和老年人啊视情况报销80%到90%，甚至全免。报销范围呢，不仅包括门诊费和医疗费，还甚至包括了住院时的伙食费以及访问看护所需要的费用。尽管只需要付1到3成的医疗费，但是遇到重病大病的时候呢，也可能会出现高额医疗费用的情况。对此啊，日本的医保中还设有高额医疗费制度，通俗来讲就是大病上限制度。市场认为这个才是日本医保的核心价值所在，这保证了老百姓不会因为生病而倾家荡产。举个极端的例子啊，治疗婴幼儿脊髓性肌萎缩症的特效药左琴司马是目前世界上最昂贵的药品，药价高达1.67亿日元，约合人民币850万元。这款药在上市之后就被日本厚生劳动省纳为医保对象。那么当在使用这款药物时，是否意味着自己还要负担30%，也就是280万人民币呢？其实不是的，根据高额医疗费制度，假设你年收有500万日元，也就是26万人民币，那么你每个月医疗费的上限就是107430日元，也就是5000人民币左右。这还没完，假如你一年中有3个月达到了这个上限，那么从第4个月开始，上限就降到了44400日元，人民币呢，也就是2000多块。注意啊，就算是花了再天价的治疗费，几千万上亿，你每个月要负担的呢，也就是2000多块。讲了这么多，在东京生活究竟是不是比北京还要贵？相信有判断力的人心里已经有了答案。总而言之，对于在东京、在日本生活的人来说，住房、教育和医疗不是三座大山，这只是生活的一部分，是属于纳税人的基本权利。视频的最后，社长想说的是，其实看一个地方适不适合移民、适不适合居住，不是看这里有多少高楼大厦，也不是看这里的外卖有多么方便，更不是看富裕阶层生活的怎么样，真正要看的是这个地区对待弱势群体的态度。北京大学教师李迪华在一席演讲的时候曾经举过这样一个例子，所以每年我都会和我的学生一起租上轮椅车，租借上拐杖，还有婴儿车，我们穿公园，走大街，然后我和我的学生们发现，我们的城市，我们的公园，寸步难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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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把婴儿车推到了这样一个电线的斜拉线上，而等待这个婴儿车的是这么危险的铁丝。命中只见城管不断地用脚踩破老人的卡通气球，一脚踩不破再补一脚，老人眼见谋生的工具被毁损，急忙弯下腰去捡拾，边哭喊着我不卖了我不卖了，城管并没有因此停手，还一把推开他继续踩。在郑州，也就是在河南这个地方，哎，我的钱居然不见了，还是真的钱哦，真的存钱哦，就这个真的钱，我去要钱的时候我还被毒打一顿，人到就开始拉了，你看，哎，这个白色衣服的人，哎，他是用脚去踹那个人，然后揍那个人，然后呢，你只要不走，你看他在地上，他在后面打他、踢他、踹他，真是跟黑道没有两样啊！当你看到日本街头无处不在的无障碍设施时，
当你看到日本的残疾人都可以自由出行时，当你看到日本优先为老年人接种疫苗时，你就会明白这个社会有着怎样的文明程度，有着怎样的社会底线。还是那句话，至于个人的发展，社长只能说个人的努力很重要，但是更重要的是要考虑到历史的进程。说的直白点，站在历史正确的一边，就算是躺着也能赢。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希望对北京的朋友有帮助。如果你喜欢本期节目，欢迎订阅、点赞、评论。我是社长刘洋，我们下期再见。